好，欢迎回来。我们爸爸爸其实为什么会有点有气无力呢？因为白金杯的消息，我们就是大概好像礼拜一还礼拜二就播了吧。嗯，太早播了，所以没有人知道。没有人参加。我们今天就两位。好的，就我们两位。我还以为两位是就是打到最后的冠亚军，就不是。就刚才就两个人参加。不过没关系啊，因为其实因为也借龄改版了，其实大家参加比赛意愿会比较低一点。哦，的确，大家都在等改版、啊。对啊，所以不过我们刚才做的流程，应该是说我们还是要让大家有一个地方可以去做那个比赛啦。其实不是这样，我不是这样解读。哦。大部分的玩家在很初阶都去参加悠悠杯。哦，真的吗？其他玩家都打到钻石以上。所以白金真的白金没有，中间层真的很少。欸、其实我也是白金哎、欸，是不是我应该也来打一下？我觉得你要，你底下应该要跟他们，你也要下来打，你也下来排，等一下就加进来看谁打赢，是不是？对，车轮战三也是，但是Ruby现在是白金吗？对，我是白金啊，真的有白金吗？靠腰，有点礼貌好不好？Ruby有没有在开机？我都不知道哎、欸。我好久没我有啦，我开机是每个礼拜奥比贝的时候我会开机。他以前一开始还会玩一下，后来看他都没在玩了。对啊，很久没认真玩。有啦，他会开机啦，他现在玩尼尔啊。对啊，尼尔玩得很认真。他有开的好不好？还有我看你玩过，好像也是弱弱的。他有机器人大战嘛？就那个玩完了，那玩完了。我都选到这些游玩时速需要播100个小时了、嗯，真是很累啊很久，所以都没什么在玩快打了，好吧？所以不过我们还是先来看今天这两位玩家啊。我打 K 明，你好像打不太赢。K 明蛮强的，不是？对啊，我记得打不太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对啊，还不错。不过他就是好像都11000。台中的玩家很强啊，对，还不错。我们就看两位的表现。那不过，哎、欸，不知道他 A 一版那个认可会重新洗掉。分数吧，不会啊，我就洗掉太白痴，对那些很努力打到什么6、7万、10万，没有没有，洗掉垃圾桶就先提告，他就先发律师信函过去。从以往的经验来说，16万多不会洗掉啊。会，四代有洗过一次，四代洗过两次，四代我记得进 Ultra 的时候洗了一次 ，Ultra 前洗一次，然后无印进 Super 前我记得有洗。哦、真的吗？啊，对对对，有。我记得，可是无印进 Super 几乎是完全不同的游戏。我记得有洗了两次。可是 Super 进 Ultra 确实是有洗两次。Super 进 Ultra 有洗，我知道。嗯，可是我觉得洗了对社群活络比较好，就是说你在这个阶段，当然你大家再回到同一个起跑点，对不对？你会觉得比较有动力，然后你会遇到一些有名玩家，会让大家觉得说有话题或是干嘛的、啊。不会啊，你现在在洗，对你们来说你会觉得说比较麻烦，可能要重爬。是没差、啊，所以有利有弊啊，所以这个洗不洗其实就是各有利弊啊。你看有一些那种爬到16、7万那种，哦对啊，一天这大概打6、7个小时。哎、欸，第一名现在 rank 一二名是不是都是 birdie？ birdie 啊 ，trash box 跟 bb 用。所以可见玩 birdie 玩家最闲。一样啊，没有啊，所以你看我分数，我没时间玩啊。啊对啊，日理万机啊，赚钱它重要啊。好，那两位都已经就定位了，哦，如果没有意外，应该是好鬼打内卡里哦，不错、欸，不是柯明哦。是柯敏啊，哎，柯敏变好鬼，卡林不是卡林吗？卡林是哈鲁啊，那是麦卡贝的账号，那是歌林，那是歌林，哦，歌林，不是，好，好，所以是决赛是不是？啊对，决赛总决赛，对，总决赛，总决赛，百人海选杀出来 ，OK， 没问题，对，谁胜部？两个都是在胜部。因为就是我们是蓝队跟红队，蓝队胜部打红队胜部。你再掰吧，你再掰吧，换了个半信赖。你再掰吧。那两个都在胜部，所以胜部冠军赛是不是？没有啦，那个今天就两个人参赛。为什么要说出来？我刚刚前面有讲了、啊。只有两个人参，我觉得这个精神是可敬的。我就说大部分都去打那个悠悠杯。然后剩下的人都全部都钻石了，所以白金没人，中间层人很少，就剩 Ruby 这样。这个对决应该是卡林小有力，小有力。我这个跳，我有时候觉得卡林跳都很勇敢，卡林跳攻击不强，不强啊，而且浮空时间随便点都点掉。对，就算你的东西不是真的可以对控，你进去试点他那个豆就会点掉。他跳太平了，对，太平了。哇，没有确认，有点可惜。很漂亮，他懂得下中脚的要插，还是他只是暗爽哦。那刚刚把那个顺步点掉了，精彩啊！对，哎，确实。好，先暴毙再说了。这个对决暴毙会好打一点。来，这次哇，刚好被那个
哎，为什么没有 combo？ 吕翠，吕翠，你这 OK。哇，一级圈啊，没吹到。你看你的尊重脚还是可以。OK， 拼到了，这个痛。哎，我想吕翠的。对，哇，那个消防员是单发来的哦。单发确认，他觉得没确认。直接冲。好，来 ，Pokeball 这边先亮个灯。啊，这个对决大家从 S1 看到也是三。这两个都算是常出现的角色啦。嗯。不过在S1 DLC、S2 DLC、S3 又要 DLC 的情况，现在角色是越来越多。对，我希望角色多一点比较好。对啊，不要老是就是些。重复性太高了。嗯。本来就是这样。现在又变多了。你角色只要一多，就可以知道这游戏到底平不平。如果角色很多，还是永远都那几只，这是真的代表说有问题。那我觉得难处在这里，因为你做那么多只角色，一定会有强有弱，会有相性。不过回归到我们刚前面有讲到 S 肝改动嘛，嗯 ，S 肝其实结论我自己觉得，不知道 RP 怎么觉得，我觉得会变得比较节奏会比较慢，就比较厉害，比较厉害，节奏会真的会比较慢。对啊。卡林姐只有摆正应该带走。阿碧也是这么认为的。是啊。OK， 这样我就是会回归力会变很多、啊。哇，这个哎又没去了。哎，他两次都我觉得他都是输在这个点。对。然后他刚直接红莲就好，干嘛杀布？我就不知道啊。红莲啪啪带西耶就走了。他可能想要留气哦。有可能。没有啊，他已经落一个灯了。没有，他其实刚可以省气，还是可以带走梅卡里。啊。用两格。用两格，花两格。一定死。嗯。两个那个 combo 比较要练一下，超痛。在那个要练一下，那个 combo 要练一下，要练一下。好，来这边 Pokeball。Round one, fight。其实这样子，这一两年看下来，就是蛮多新，就是刚开始玩格斗游戏的玩家，现在都选了。哦，这个叉有点厉害，很厉害。看那个叉有点厉害，亚东。连差一个角度真的不错啊。对，好上手。而且基本上该有的都有，对，重点是该有都有，然后伤害也有，血量也不低，对，又有指令头，嗯、有升龙，有指令头的角色，古代你找第二个人给我，然后有全游戏快点分享，有什么角色有指令头，又有升龙拳的，好鬼，好鬼没有指令头，好鬼有啊，那个那个好了，那种比较特殊吗？白鬼啊，那还有吗？没有，对啊，很全面啦。就是你可以从，其实他的对拳头有差，我说的蛮好的。有 ，Alex， 套上升龙拳，那不算升龙拳，那算指令头啦。那对空吗？那对空的。哎，糟糕！啊，人家压你起身，你用起身用那个飞哦，因为逃跑。不行，要被打，又没无敌。哎，拔线的吗？没有，可能有时候观战会这样。OK， 之前确定，等下就变。我觉得现在是嘟嘟的节奏，等下就变超级差了。我觉得嘟嘟的节奏，有时候阿比贝会发生这种情况。哇，对啊，但是他们还在打，有可能，看一下，看有没有谁断掉，看一下哈。听说 A 版的修正有包含一个伺服器的连线品质，不知道。对啊，他们还在打。对啊，他们两个还在打。我感觉现在。哦，又进去，又进去了，然后就会开始快转，就变超级赛亚人模式这样子。对，之前奥比这个，啪这样子，以后不要这样子。我倒觉得 S 3就是他那个新的模式可以组队玩，是好东西啊。啊，真的可以揪一揪玩啊。我比较，我觉得比较可惜。那个好像那有线上，我觉得那好像没有线上。那没线上吗？都是线下而已。那是线下。确定？对，线下让你办一些团体在用的。对，好吧。得分蓝红蓝对，好，开始啦。哎，我想要什么？才过十秒、啊，还有，来，其实还有点，这有点骇客任务，我觉得。是我们再来，我们七龙珠公开抢先设置，打完一个灯。还有，哇，这蛮精彩的，其实。第二个灯还有，对，第二个灯还要继续，搞不好这边看晚上我们已经打完了。哦，追啊 ！OK， 精彩的攻防，刚刚感觉又多了一个，对，有点考验主播能力。精彩是吗？我是觉得如果以后主播要考证照，要考主播执照，就这样要破这种，就是要破这种，那我就被刷下来了，笑死我！怎么办？哇！到底要多久才可以重复啊？还压住？应该打完了，我打完了。哇晕！对啊，我一比一，耶！哇，不错不错。我感觉刚
康命他有把状况拉回来，大家看他击破攻防做得蛮好，连段有带了。对他一些击破攻防，无论是防守和进攻都有获得不错的效果。对，刚刚 Pokemon 有一个地方没有做好，对，有一个，但是他那个一叉踩脚连段有接到，你就有看到那个。卢比，我觉得你不行，我跟我不行，我不行，这正道都给你们两个跑。我回来，还没回来。哦，这个确认好，这个确认好，我这个时候录音就可以讲。快转！他刚应该想要空对。哦，有了！哇，晕了！应该死了，快死了，快滑去！对，死了，死了！这个伤害比那个后面踩脚带自由踢的伤害多十滴。再算的，对。现在比较多都是带重踩脚接中。OK， 卡林加重脚还是很厉害的。哇！哎，我点一下，对，他感觉有点想要升了，又不太敢。最后一个收回来，刚丢了一下，犹豫。我们亲手对空哦，主进脚，撞掉，哇，两个气，哇，中断打好，其实是要打中断，结果打到他，好的，因为脚挥出来了。我是他们一比一嘛，以抢三的局来说，这个灯就很重要了。二比谁先拿到二，那个感觉是差的，气势就比较好。对，现在 Pokemon 的资源稍微好一点。我在想，如果在断线之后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我还是可以讲，就是进入考证到状况。去把那个虾弄掉再进。哦，这个我指令口袋的袋。错，哦，没有，然后再继续压制。OK， 我的暂停脚压持续，哇，痛苦。因为那个你看暂停脚，然后知道持续四秒，超好压。他那个压不到人是你有问题，真的。没卡像没卡里套卡，你的暂停脚去做压持，压不到人，就是人要么是很累，要么就是你有问题。人的问题，太容易了。嗯，我觉得这样 coming 就有点危险了、啊，有点危险了。二比一 ，Pokemon。所以等一下赢的人要跟我们白金王卢比打吗？来手把呢？白金王，不要啊，不好看啊，不要打掉。手把，不好看，不好看，不要打掉。啊，在我背包里面。希望看谁赢、啊。Round one。还好不用打 reset。哎哎，够了够了。就是昨天跟。我昨天跟淡水搭配做那个三创的主播赛，他就跟我提到 Nekali 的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他的清空级的起始连段比较弱。对啊，你得必须得花戏啊。嗯。就像我去的站中脚不是挡住是复式吗？对。不过说打 Nekali 我是乱按的。你可以接小升龙啊。他可以接小升龙啊。小升龙啊。要贴的。对啊，贴啊贴啊！我不会贴的按啊。可因为你站中脚会前移，就是再怎样就是还是会贴的，会贴一段距离。有机会贴一段，反正也没那么就是像 Nekali 还有阿三都一样，他们新攻击要做 combo 一定要花一个要花气啊。Nekali 不花气就是要升龙。对。然后你说他那个花气踩两下痛不痛？就是不太痛。不错，真的不错。他有听到。哇、哦，马上吸收哎、欸！马上想要接升，不错不错。嗯，这个 CA 这个还可以，对啊，因为他拿一个灯，他只要直接压过去，是我不会用，因为我觉得是我可能也不会用，我不用，因为我打要他已经清脚了，你 CA 打完没得压，如果你刚刚不接 CA， 你接你要 combo 是继续压的，对，但我觉得硬要用倒好 OK， 硬要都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不会到全错的感觉。不过因为对手是卡林，那等于送他两个 BK。哇，指令头很赶哦。对。哇，刚刚感觉有点在转身哦。对，一样没有出来。哦，这个压力有。不是，你为什么不按重拳呢？就是重拳发展比较快、啊。对，就你已经摆明要退，而且那个距离也没有很远，你为什么要就是按重拳？这个情况下，我是三比一啊。我说刚刚那个灯是蛮重要的。嗯。好的气势上面在这一盘就完全是 Pokemon 这边掌握了，所以 Pokemon 还要持续再继续吊打卢比。我们今天还是让那个石油王跟，可能打不赢，你要退缩吗？可能打不赢，是不行不行。我们是赢的打还是输的打卢比？好了，就 Pokemon 继续打啊，对啊，打个强二就好了，打个强二就好了。讲就好啊，不然再打都比数难看了、啊，对不对？打都比数难看。等一下，我的调一下。好 ，Kevin 谢谢哦 ，Kevin 谢谢。
感谢你每次都这么捧场、喔、我调一下按键。对他好像每次都有他。真的真的真的，而且是每次都打我。我们台中的妈相亲就是力挺这个节目啊。没错，你不在的时候也挺，是不是？你是要选立委？都挺。啊，我调一下哈。我好久没玩这个游戏。他刚才说了一句：“我好久没玩这个游戏，天哪！”这是这个节目主持人该说的话。真的，我觉得应该换人了吧？要去进猪笼，换尬 C C 好了。今天就是我的最后一集耶。换尬 C C， 他比你常玩。真的，他 C C 还蛮常在打论可的，有时候那挖比贝来就看到他。啊，不错。你还没换人呐、啊哦？他可以选人，他可以选角色，他可以。但是两个，我有点担心。对。啊，对啊，刚才看是不会累的，但是不知道打的。还好是两个啊，这样 Ruby 不会。输了有借口，不会输了借口。我应该说麦卡贝的这个网路打练可能会有点问题。嗯。他相性不好了，因为他这边走的只是那种一般的困。输了。好了，看谁是最强的白金古代白金美卡利。我觉得为什么觉得 Ruby 的白金碰红哎、欸、？Ruby 才3000多。我白金那个时候是 S 万刚出，然后一口气爬的吧。哇、哦、，S 万白金很厉害呢。那时候内卡里很强、啊。嗯。整个环境来的。Round one. Fight. 哎、欸，哎呦哇哇哇！这真的整个瞬移起来。大卫魔术了哈。我觉得你们打。我觉得你们打一场好了，这个。哇。我覺得卢比给他趁机放摇杆啊，输了有话说啊。哎、欸，我都没办法确认呢、欸，我都没办法确认。他的副手他可以 combo， 他也可以啊。哎、欸、哎、欸欸、哦呦，什么时候那个神龙有打地面的属性？该不是洛丽吗？洛丽被铐起来了吧？我下手手拳，哎呦命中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嗯，我觉得其实原本卢比会有机会赢，很可惜。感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有人说为什么问一下那个角色叫古代，因为他的职业就是远古战士。职业，他的职业古代人，就是远古，他是远古人。哦，那算是台湾的说法，就台湾叫他古代。对，就叫他。但如果是大陆叫他野人，野人，野人是他的外形的关系，这样。就是远古战，反正就是他就是个远古战士。那大陆叫野人，然后国外基本上就是直接叫名字，但是他怒啊，算那个，我觉得网络的关系。对啊，没办法。谢谢 Ruby。网络太差了。为什么谢谢我啊？谢谢 Power Bond 啊，谢谢。啊 ，Power Bond 其实他的 Nekali。我觉得他们两个都要送礼物。好、哦，真的吗？不，就是一个人参加的话还搞不起来，至少他们两个不离不弃。对，真的要感谢两位的支持，好不好？这个应该要送礼物。我下那个看看有没有准备什么小纪念品可以送给两位的，好不好？有吗？叶子的合照好，拍立得之类的。哦，叶子的照片有签名的很贵，很贵，我在奇摩拍卖有看过，哇，有拿去卖啊！我在虾皮有看到，很贵，好像是那个卖家是那个 Fireman Ruby 的，不是 Rock 是 Rock Punk， 没有啦，通常 Ruby 的签名照都是你买什么东西他会付给你啊。我说那个叶子的签名照是 Ruby 拿去卖，Ruby 有很多张，你说卖家账号是我 ，Ruby 常常说啊，最近虽然工作接不多，不过我不担心，我有叶子的签名照，货源稳定，货源稳定。存款只剩百位数，赶快把叶子的签名照。他那天拿一叠我的照片，然后跟我说要钱，帮、欸、我签一下。然后你去拍卖买东西都会写那个库存剩多少嘛 ？Ruby 那个页面的库存稳定，绿色，然后叶子那边就红色，稳定供货，缺货中，缺货中。好啦，那个我们今天特别感谢那个三位来为我们做那个 A 一版的解析，然后那我相信大家也是非常期待这一次的改版，因为。今天其实影片上面还有一些遗漏，就是其实它在包含整个过场画面，还有在角色选择画面都做了整个界面的更新，包含协调啦、气条这个部分都做了，让人耳目一新。其实给我的感觉就有点像四代以前从那个家用版变成 Super 那种感觉。不过真的是以五代来说，它不是这是第二次改版嘛？一到二，然后二到三嘛，它每次都有蛮大变化。一到二最大变化就是普通升龙都没有物理了啊，对，要用一叉，它都。做了蛮多很大的变化，比较大的变动啊，而且目前看起来的变动都是有在应该说这一季啊，这一季的变动比较感觉有在请听社群的
整个对游戏的反馈这样子，就是把一些比如说衰 loop 这种东西或者是其实真的讲白一点，就是抱怨了很多了，几乎都改。今天有漏一个角色，就是我个人比较想提的就是拳王的部分了。对，他其实也修弱。我有看到一些影片，就是美国偷玩的玩家的影片的，是对欧美都有人可以偷玩，真的是改蛮弱的。对，真的是包含整个机器拳好像都变接后拳吧，我看站中脚打到。腿超远，好，那我们边聊的同时可以进这个画面了哈。那今天啊，怎么有那个今日抖内左下角那个不错，下一次就换萨库拉的那个，下次没有，下次换 RBK 啊，不要换卢比的那个、啊，RBK 没钱啊，每一个没有钱。好啦，今天抖内的抽奖就今天有抽门票哈，所以今天就五位而已嘛，有点少哎、欸，不过还是要感谢各位哈。刮个彩头，哈利四郎波一二三麦克风试音啊，营业是波浪符波浪符啊，弹头叶子我爱你，还有夜王大大我爱你啊，夜王你还有名字叫夜王，对，你叫夜王，你也晋升王是不是？我 RO 的那个角色的 ID。OK， 好、啊，感谢各位的抖内，你们都有机会来抽一下那个一组两张的这个，有了有了。气势整个不一样，强了！哇塞哇塞，以后以后我们上那个字卡有没有都全部都用这一张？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超帅超帅！你看后面还有紫色火焰呢、欸，紫色火焰真的超屌！我觉得片头应该要明火哎，明火明火明火在烧，应该是不给钱才要放这张照片，因为我很生气，都没抖内就换这张照片，所以抖内是叶子的，所以我们现在是要淘汰一个人，是不是？没有没有，用抽的用抽的用抽的，不是五抽是淘汰一个，四个都有就对。抽一个淘汰而已，是不是？那也蛮简单的。哦，没有了，没有。那我们可以进这个跑马灯了哈。那当然，我们下礼拜更新之后呢，随着七龙珠也即将要上市，我们拜火炮系会有越来越多更新的内容啊，更棒的内容提供给大家。那希望这个大家可以给我们节目继续支持哦。我们节目做两年多，一直持续，让大家支持也是非常感谢。那我们会持续带给大家更棒更新的内容，感谢我们公馆快打以及神送赞助播出，然后谢谢今天的来宾石油王还有 Tommy， 然后阿 B 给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解析，然后谢谢叶子，好，今天我们的拜火炮戏就到这边，最后要跟大家一起来，每个礼拜五要记得去收看我们的拜火炮戏 No Mercy， 谢谢，拜拜。